管之前，我在台上听高说会；封管之后，才认真教习。封管之前，我只是个普通的大学生；封管之后，我成了寿险公司主管。封管之前，我只是个小法助；封管之后，我成为保险法专业律师。请问你今天有什么问题吗？封管之前，我没什么朋友；封管之后，我成了万人迷。封管之前，我归风险管；封管之后，风险归我管。封管之前，我的人生是黑白的；封管之后，我的人生是彩色的。真的是彩色的。封管之前，我真还蛮恭维；封管之后，我赶快真还蛮恭维。但是我真实在介绍你好研究所政大风管，是我冠军。A 帮。